妹妹跳上宝马车，大大的眼睛小酒窝，追她就追了1年多，她却总是躲着我。为什么呢？在她的身旁做个坏东西，年龄的足有67，圆圆的脑袋，大呀大肚皮，怎么能够配得上你？我不差钱儿，我不差钱儿，我也有我的小毛驴儿，能为挡风遮雨，一日三餐喂饱你。他不差钱儿，他不差钱儿，爱情的金子换不来，希望你能够想明白，青梅竹马别忘